错了，你离开我。香堂是我家，你们让我搬，我往哪儿搬呀？我这腿摔折了，怎么弄啊？逼死人呐！这。我们从镇政府这儿买的房子，然后法院没有经过我们同意，也没有告诉我们，我们连知道都不知道，现在就要给我们强拆了，现在逼得我们没有办法，我们是与房子共存亡。用生命和鲜血誓死保卫我们的家园，人在家在，誓死与家园共存亡。